美的歧视千万件，罪的罪其听我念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董乐，一个听懂听不懂都要假装懂了的正经女主播。欢迎来到今天的美的奇闻榜。第一条，今日份最哇哦，纽约上周鬼宅上市，售价44.44万美元。纽约州上周的一处据说住着9个鬼魂的令人毛骨悚然的历史住宅，最近呢以44.44万美元的价格上市了。这个挂牌价格是对超自然现象传闻的肯定。据纽约邮报报道，这栋鬼宅位于特洛伊蓝星堡附近，叫做 Insulin Mansion， 有9间房间、4张床、2间浴室。该住宅的双人卧室呢，也在 Airbnb 上出租过，那些敢于在此过夜的人可以尝试一下。这栋房子建于1890年，目前归米歇尔·贝尔所有。贝尔自称是一名神使，他告诉《时报联盟》，他的曾祖父在1919年的时候买下了这栋房子。他说，这里有很多的鬼魂，这里闹鬼。其中5个鬼魂是他的家庭成员，包括他已故的儿子尼克，另一个幽灵呢是雪莉，曾经是寄宿生，被发现死在地下室里。根据贝尔的说法，其他3名鬼魂都是身份不明的男子。贝尔一直把地下室锁着，并说那里曾经是鬼魂活动的场所。据悉，灵异现象调查人员在家中发现了一些灵魂活动的情况。贝尔希望有一对年轻的夫妇会买下这栋房子，他说自己不打算改变要价。数字444被认为是来自守护天使的鼓励信号。所谓的天使数字呢，是用来帮助人们度过生活中的困难时期的。所以说，这样闹鬼的房子你敢买吗？第二条，今日份最吸睛， Met Gala 奇葩红毯秀，坎爷卡戴珊变身黑衣人，科比大女儿直接穿了个球。9月13号晚上，一年一度的 Met Gala 红毯秀又来了。纽约大都会艺术博物馆慈善舞会的入场券高达25000美到一张，被誉为是时尚界的奥斯卡。不过呢，也不是有钱就能随便进的，只有那些真正有身份有影响力的名流才有机会拿到这个入场券。看了 Met Gala 红毯秀的朋友们会发现呀，这些明星成会玩，贡献了不少奇葩造型。首先让人大吃一惊的呢，就是坎爷和卡戴珊这两人，现在虽然是离婚的状态，但是呢在红毯上还是合体了。两人都以全黑蒙面造型亮相 Met Gala 红毯，全身上下都是黑色，包得严严实实，就连眼睛都包裹在内，不禁让人好奇，这还能看得清路吗？金大姐本场服装是由巴黎世家创意总监瓦萨利亚设计，全身上下都是黑色，黑色的外套里头是黑色的紧身衣，黑色的弹力长裤外头是黑色长长的裙摆，脚上呢是黑色的针织长靴，黑色的口罩蔓延至全脸，成为黑色的面罩。不得不说，这防疫工作做得真是好。因为这金大姐卡戴珊穿了一身的黑，所以呢就有了这样的名场面。肯豆和卡戴珊合照合了一个寂寞，乍一看还以为是肯豆的影子呢，实在是太搞笑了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肯豆一身裸色碎钻连衣裙真是全场最佳，完美的勾勒出了她的身材，碎钻在闪光灯下光彩夺目，让人移不开眼睛。科比的大女儿娜塔莉亚则直接穿了一个球出场。首次走 Met Gala 的红毯，娜塔莉亚表现得非常淡定。娜塔莉亚以往的风格呢，大部分是性感路线，
毕竟她遗传了妈妈瓦妮莎的性感身材，略显丰满的体型走性感路线是最为合适的。而这次的红毯造型，娜塔莉亚选择了符合她这个年纪的可爱风格。这身气球形状的亮片裙是 Vogue 的主编亲自帮她挑选的，整个人呢就像是装进了一个五彩缤纷的气球里面，确实让她有一些笨重的感觉。而这样非常卡通的造型也是为了凸显她的青春活力。娜塔莉亚今年步入大学，同时在时尚事业上也开始慢慢的发展，从登上 Vogue Teen 杂志封面开始，到这次亮相 Met Gala 红毯，真不愧是星二代。凭借着爸爸科比带给自己的光环，娜塔莉亚还是很受关注的。虽然呢，这个气球装没有凸显出她性感的身材，但是这条裙子趣味性很足，除了圆鼓鼓的裙摆之外，还有一个非常显仙女气息的小拖尾，同样呢，也是五彩缤纷的亮片点缀。跨性别演员亨特·谢弗则像是穿了一身的盔甲，这盔甲呢还是经历过枪林弹雨的那种。德国女歌手金·彼得拉斯将棕色的马头当作抹胸穿，巧妙地遮住了重点部位，搭配印花吊带裙，这样独特前卫的艺术气息实在是挡也挡不住。棕色麻花辫又长又利落，造型和肤色完美的融合，夸张的糖果色眼影也是亮点之一。总而言之呀，这届的 Met Gala 红毯造型可谓是奇葩与时尚共存，真不愧是时尚界的奥斯卡。第三条，今日份最难尼，美国一处911事件纪念碑被喷塔利班的字样。根据美国商业内幕网报道，美国南卡州一座911事件纪念碑遭到了破坏，并被喷上了带有塔利班字样的涂鸦。负责纪念碑建造的公司创始人尼克斯表示，显然有人在周六夜晚来到纪念碑这里，对纪念碑的基柱和碑身进行了涂鸦破坏。尼克斯继续说道，我们花费时间和金钱来修建这座纪念碑，是为了让我们的社会团结起来，纪念那些在20年前的恐怖袭击中丧生的人，以及那些为了救他人而牺牲的急救人员。他还说，数百个家庭驱车前来参观纪念碑并且合影，天黑后纪念者也是络绎不绝。这座纪念碑呢，被1000面美国国旗围绕，在一个月前开始建造，近日才刚刚竣工。目前纪念碑上的喷绘已经被移除。尼克斯说，已经将这件事情报告给了当地警长办公室。以上呢，就是今天的美的奇闻榜全部内容。叨叨叨叨叨比叨，叨完今天叨明天。我是你们的董乐，明天的美的奇闻榜等你来哦。